阿姨，有人在吗？ 这明明就在家呀，叔阿姨，你们看一下门好吗？有什么问题，我们都可以谈。叔阿姨。 哎呀，烦不烦呐？别敲了，不是跟你们说了吗？不谈了，走吧走吧。不是，叔阿姨，之前我们不是说的挺好的吗？50万你是不是嫌少了？先把门打开，我们见面谈好吗？哎呀，不谈了，我没找不到吴刚，你们也别找我们了。啊，就是啊，找不着人呢。啊，不谈了，不谈了。不是你怎么？ 怎么这么能言而无信呢？之前我们已经商量了这么久，秦岭已经做了这么大的一个任务，你们到底还想怎么样？难道你比你的同情心都没有吗？你做老几啊？你教训谁的你？我就是没良心了，怎么着？你做什么把关呢你？别以为我们不知道，秦岭就这几天的事儿了，他没给我们家传宗接代，房子就得给我们留下，明白了吗？ 不谈了，走走走！金玉姐，报警！报警！报警！法官要人了！报警！法官司闯民宅了！报警！周洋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放开！你会不会投诉的？投诉？去啊！你投诉我、啊，谁帮谁啊？反正我也不干了。 你现在出事了，秦岭怎么办？最后一个案子，怎么犯的这么窝囊呢？